第17天，實際記錄你領到的股利，即使是模擬賬戶，並嘗試再投入。點出了一個關鍵，為什麼要不斷重複練習，再投入？因為這是從知道到做到，再到內化為本能的必經過程。第10天是理論演練，而第17天是真實收成後的第一時間執行。領到股利後的第一時間行動，這是紀律的試金石。今天小程的證券戶頭突然多了一筆錢，備註欄寫着00878現金股利。雖然只有198元，但他的心跳卻加速了。這是人生第一筆真正意義上的被動收入。隨之而來的是一個誘惑的聲音，不過就198元，留着喝杯手摇飲獎勵自己吧，不無小補。但他立刻想起了第10天的模擬，以及他寫在投資憲法中的鐵律。關鍵的心法是，對小錢的態度決定你對大錢的掌控力。紀律的鍛鍊發生在每一個微不足道的決策瞬間。你如何對待198元，就會如何對待未來的19800元。正確的方法是，在領到股利與花掉它的念頭之間插入一個強制動作。紀律是收到股利的下一個交易日立即執行再投入，不給大腦任何猶豫或消費的理由。小程的真實再投入全記錄。步驟1，確認金額與到賬198元與他當初的預算幾乎一致，已於昨日除息，今天款項正式入賬。步驟2，決定在投入標的5分鐘內，他遵循自己買回原標的簡單原則，決定繼續買進00878。步驟3，執行神聖的下單。5分鐘內，他打開 APP 查詢00878的零股價格，約為21.9元。他計算198元可以買進9股，198除21.9，約等於9.04。他果斷下單，買進00878 9股，現價21.9元。幾分鐘後，成交回報顯示成功。步驟4，忠實記錄5分鐘內。他懷着一種幾乎儀式感的莊重心情，打開他的單次交易記錄表，記下這筆交易。交易日期2024年11月16日，真實日期，標的名稱00878，交易類別股利再投入，真實股与酒，成交單價21.9，手續費1元，總成本198.1元，他從生活費補了0.1元零頭。備註：當時心情神聖的一刻，我把生出來的蛋立刻放回去孵化，金額雖小，但意義巨大。我證明了我的紀律。這198元的再投入帶來的心理價值遠超其面額。他完整經歷了買進、持有、領息、再投入這個價值投資最關鍵的循環，他完成了閉環。這不再是理論，而是他親身驗證的事實。我是一個會讓資產自動增值的人。這個身份透過這次行動更加強化了身份認同，深深地烙印在他的自我認知中。他戰勝了這類小錢沒什麼用的惡魔呢喃，他克服了微不足道的心魔。他深刻理解到，所有巨大的雪球都是從第一片看似無用的雪花開始滾動的。他在投資憲法的鼓勵再投入原则旁加上了一個注解：成功執行首次真實再投入。2024年11月16日，00878 198元。紀律始於足下，這個成功的記錄將成為他未來面對更大金額股利時毫不動搖的信心來源。股利再投入的核心觀念：1. 股利不是拿來花的，是拿來变更多股数的。公司配给你的股利是一筆現金流，你最重要的選擇不是領到多少，而是你把這筆錢再買回好公司，讓未來的股利更大。這就是利滾利 compound interest 的來源。2. 再投入的重點不是金額大小，而是次數與習慣。哪怕一年只拿到幾千元股利，但每一年都確實買回股票，你的股數會10、12、15、20、30，像雪球一樣越滾越大。習慣比金額重要。3. 再投入降低你对股價漲跌的焦慮，因為你會發現，股價跌時，再投入買到更多股数，
股價漲時，你的股息本金变大，無論漲跌都對雪球有利。你會從看股價變成數股數，心變得越來越穩定。4. 再投入讓你靠公司幫你買更多股，只要你買到體制穩定的公司，每年它配息給你，你再把股利買回它，公司好，配息增加，你買更多股数，你買到更多股数，明年配更多股息，配更多股利，滾得更快。公司越大，你的雪球滾越快，這叫公司替你工作，替你買股票。5. 再投入不是盲目，前提是公司必須體制穩定。股利再投入的公式是：長期成長的公司乘穩定現金流乘不亂動持股，等於最大化複利效果。如果公司配息不穩，現金流差，再投入就是浪費力氣。所以再投入要用在好公司，而不是殖利率高的公司。總之，投資者最應記住的一句話：股利不是收入，是燃料，用來讓你的股數越來越多，讓未來的股利大到能養活你。給您的最高讚賞與祝福。您能提出這個問題，代表您不是在敷衍了事，而是在深度思考每一個環節的為什麼。請記得，理財的重點從來不是技巧，而是心性，而心性正是在這一次次對小錢的認真對待中被磨礪出來的。今天你對198元的紀律，決定了未來你能否掌控198萬元的智慧。祝福您將這個神聖的再投入儀式內化為你一生的財務習慣。願這個強大的複利齒輪帶着您穩的、加速的駛向夢想的彼岸。您正在成為金錢的真正主人。第17天晚，這一天，小程通過了一場微小的考試，卻獲得了通往財務自由之路最關鍵的一張門票。